右前轮对不对？是右前轮吗？我只听得出来是右边。等下我去看一下。对，我下去看。哦，右前轮，我们回家再看。慢慢开回家。嗯。因为在这边很危险。要把声音录下来。你慢慢开哦，我要把声音录下来。对，谢谢。其实我行车记录器也有。好大声哦！我开关又不见了，没了。是有东西贴在那边，然后又有好。好像是哎。